之前不靠近母鸡便不会有事，但自从上次母鸡生病事件后，公鸡貌似将它当作了仇人，哪怕他没有靠近母鸡，也会被其追着暴打一番。赵大爷虽然感到无奈，但也没什么解决办法，只能每次喂食的时候小心一些。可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，为了解决这件事，他苦思冥想，当即想到一个好主意。既然公鸡不让男性靠近母鸡，那如果自己男扮女装，会不会让其误以为是女人，从而不再发起进攻？这一想法冒出，便再也按不下去。赵大爷当即去理发店买了一个假发，随后又回到家中，穿上了妻子的衣服，想要以此来蒙骗过关。可他没想到，这只公鸡十分聪明，一眼便看穿了他的伪装。趁着赵大爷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对着他狠狠啄了2口。7旬老汉被公鸡暴揍，为躲避公鸡不受伤害，竟头戴假发男扮女装。眼看自己这一方法